怎样才能发财致富？财神学系列一如何认识财神，如何向财神求财富。每个人都希望发财致富，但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不义之财不可取，取了那也是灾祸。钱本身没有好坏，关键看你怎么得来，怎么使用。所以我们要先学会做人，再来谈钱。所以今天我们就聊聊财神学的生财之道。有钱了就是好事吗？未必。钱这个字，一边是金，一边是两个人在拿住刀，在干什么呢？在抢呀，拿住刀在抢。所以说有钱未必是好事情，钱是很危险的东西，够用就好，不要贪多，一贪多，灾难就来了。对待金钱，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和态度。古人讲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每个人的命运不同，财运也不同，有的人一出生就是富贵人家，拥有很多财富，有的人辛苦一辈子也赚不到多少钱，有的人做生意怎么做怎么赚钱，有的人做什么都不顺，做什么都赔钱。命运虽然不同，但不是一成不变的。但是要想发财，还是有办法的。佛告诉我们，财富是从财布施而来的，布施是因，得财富是果，这是原理。所以最快的发财方法，就是从根本上下手，修财布施。有人一看这个可能马上翻脸，我想发财，你还让我去布施，去捐钱，这不是变著法的坑人吗？我身上都没钱，你还我布施，你不是害人吗？但佛教讲因果，俗话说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发财和种地一样，你不先播下种子，怎样能有收获？不去播种，哪里会有收获呢？妄语是佛家大戒，佛陀不会说谎，财布施就是发财的种子，这是真理。那有人可能就说了，我经常往寺庙里布施捐钱，怎么也没发财啊？心态不对啊，你那不是布施，而是在和佛做交易。你只花了一点钱买点香跟水果白白，就想要变成100万倍、1000万倍，那是把神明当傻子了。修财布施是发财的方法，并不是跟神明交易，马上让我们发财，这点一定要清楚。修财布施是发财的方法，古人常讲，有舍才有得，没有舍哪有得，这是很自然的道理。如果连一点种子都舍不得去播种，却妄想住烧烧香、拜拜佛，就能发大财，天上掉馅饼，这不是痴人说梦吗？要想发财，那就要好好修布施，慢慢养成一个布施的习惯，主要是要真心去帮助别人，不一定要求多少钱。修布施并不是让你去寺庙捐钱，而是要随缘随处布施，不要勉强，更不能借钱去布施。布施不在钱多少，1块钱也好，1毛钱也好，关键在布施的这颗心，你帮助别人，而不为利益自己，这样财富能量就会回馈你，就会越来越多。有的人不图名利，就是乐善好施，喜欢帮助别人，往往生意就越做越大，发了财，这就是因为常修布施的缘故，这很常见。因此供养拜财神也是一种布施，不要求多少钱，要求的自己诚心，神明自然会助供养祈求者渡过难关。找出您的本尊财神。什么是财神？有许多的神明被奉为财神，民间信仰中有所谓五路财神、玄坛真君、赵公明五财神，与4名掌管财富的神灵招宝天尊、纳真天尊、力士仙官、招财使者等主掌招财纳福属神之合称，这也是最广泛的说法。而在中路财神玄坛真君赵公明圣诞之日，也就是民间俗称的求财日，在台湾中部将举办财神文化祭，与全民一同迎中财神。守财真君，封神演义中比干为商朝忠臣，被纣王剖心而死。武王伐纣后，姜太公封比干为文曲星君，道教尊其为守财真君，民间认为其无心而不偏私，故尊为财神。又因为比干是一位文臣，所以也被称为文财神。曾福真君，北魏孝文帝时的官员，李鬼祖爱民如子，常以俸禄布施平民，民以为德，末后被奉为财神。关圣帝君，传说关圣帝君关羽从军之前，擅长布计方法，能保护商业利益，这在台湾、港澳、南洋地区较为普遍。又因为关羽有武圣之称，所以也被称为五财神。天官大帝，道教中3官大帝分司降福、赦罪、消灾，其中天官专能降福，华人有天官赐福之说。福德正神土地公，华人观念认为有土司有财，故认为土地公可以为人民带来财富。
地主神古称中六神，是守护住宅之神，故有守财的意义。香港有供奉土地财神的习俗，常设立门口地主财神神位。东南亚华人则有五方五土龙神、前后地主财神或五方五土龙神、旁番地主财神等神位。布袋和尚，传说弥勒佛化身为布袋和尚，布袋和尚的笑容与布袋也常被认为象征欢喜、招财，而视同财神。福禄寿三仙又称三星，中国著名的三位神明福星、禄星、寿星，代表吉利。五财神、文财神、五路财神。佛教中弥勒佛被认为是财神，还有一堆手拿住土宝鼠，有住各种不同身形颜色的各路财神藏传佛教红财神、白财神、黄财神、黑财神等都是财神。就连某些地方的土地公，因为赐财有感应，也被认为是财神。您可以找一尊与您相合，又与您有缘的财神，当成您的财神本尊来祈求或修持。拜拜事后可以靠自己的感觉，或是用八字合配抓住您本命财神，迅速脱贫致富，找出符合您八字喜用的本命财神，可求财又兼助运，是相当有效验的方法。亦或您本有已修持或信仰的神明，您即可将之当成您的财神本尊来修持。因为所有的神明与神圣其实都是本体无限慈爱所化现，本质上都是帮助信徒祈求者，没有差别的。我们拜的财神差别是因我们不同的需求而显示出不同的形貌、能力而已。当确认出您所信仰的财神后，您必须正确的认识他，建立正向的求财心态，并且应用有效的方法来向之祈求。如果与财神相应沟通，将迅速改善我们现世的财务状况。不过虽然每个人都想得到财神的青睐，所以很多人准备丰盛的贡品去拜财神，但是绝大数的人拜财神都只是种心安的效力而已，实际上很难得到财神的庇佑。为什么？因为求的方法不对。就像有些人去求了财神法，回家毛起来修，财神咒念了又念，树珠转了又转，但口袋还是空空的，最后还发起脾气来，抱怨财神不帮忙，怨天怨地怨神明，好像财神是自己的债务人一样。这样不但不会得到任何益处，反而让自己的财运更加糟糕。其实财神之所以为财神，是因为他有做财神的德。什么是财神的德？在外表上来说，财神掌管宇宙财富，所以他的任务是救世布施、慈爱、救助世人的。宇宙法则上来说，财神因为掌握了宇宙财富密码，而能创造财富的能力。一个财神等级的高低，端是在这两方面政务的层次高低而定。所以我们拜财神要有感应，绝不在于贡品的丰盛，或助是求财心意的恳切，而在于我们跟他们的心念有多少的相通处。当您的心念与行为愈与他相通，就愈能得到他的庇佑与加持。如何有感应的拜财神或修财神法是有诀窍的，下面几章会介绍的一些方法来求财神或修财神法，您不但会迅速获得现世财物的亨通，摆脱财困的窘境，更可广植未来的福报，让您的财